他的军事人才思想有着怎样的异同？广州军区某部蔡永珠大校周末开讲诸葛亮用人之道。权威军事讲坛，感受兵家智慧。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和平年代周末开讲。诸葛亮是三国时期杰出的政治家、军事家、战略家、发明家，是千百年来老百姓心中智慧和谋略的代名词。电视剧《三国》的热播又让人们对诸葛亮的人才思想津津乐道。诸葛亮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又有着怎样的人生特点？他对人才的要求又有哪些呢？在诸葛亮看来，作为一个将领，必须要具备哪些重要的军事实践能力？当今我们创建学习型军营，正当新型军事人才。对此，我们悠久历史中许多优良的传统文化，许多卓越的先哲思想，很值得我们用心去品味和借鉴。今天呢，我们请75100部队的蔡永忠为我们开讲诸葛亮军事人才思想。蔡永忠，广州军区某部政治部副主任，广州军区优秀大学生干部，先后两次参加边境自卫作战，四次荣立三等功，长期研究军事历史、政治学术，曾编撰出版《铸造辉煌人生》《成功一刻》等前沿理论和历史文献书籍。观众朋友大家好，说到诸葛亮，我们知道他是千百年来老百姓心中智慧和谋略的代名词，但也许有人认为啊，诸葛亮并没有实现他统一汉室江山的远大理想，因而质疑他的思想和智慧是杰出的吗？我个人认为，事实上诸葛亮在严古携以腥风的集团搏杀与竭力中，能够帮助刘备这个既没有官职又没有队伍更没有地盘而且经常受到围剿的小团伙，成就了鼎立天下的三国之一，不正是彰显了他的雄才伟略吗？那么诸葛亮究竟为我们留下了哪些人才思想呢？在了解这个问题之前，我们不妨先看一看诸葛亮究竟是一个怎样的人，他又有着怎样的人生特点呢？诸葛亮的一生，从公元181年到234年，他活了54岁。史书上对他有许多褒奖的记载，其中啊，最权威和公认的就是陈寿在《三国志》中对他的评价：诸葛亮之为相国也，辅百姓是愚鬼，耶官职从前制，开诚心不公道，可谓实质之良才，管萧之雅辟也。陈寿的这段描述啊，我感到对诸葛亮的治国方略可以说是给予了高度的评价。大家可以看，实质之良才，管萧之雅辟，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诸葛亮的治国才能不亚于历史名相管仲和萧何。综合历史和陈寿的这个评价，我觉得他还有四个非常鲜明的特征。哪四个特征呢？第一，忠诚无二。刘备对诸葛亮可谓是有知义之恩，而且他们两个人呢，都有共同平定天下、恢复汉室江山的鸿鹄之志，这一点到刘备死到他死始终牢记在心。一个神智奇才面对皇帝这样一个至高无上的宝座，面对可以坐拥江山社稷和天下财富的诱惑而毫不动心，尽心尽力辅佐阿斗，可谓是忠情烈烈、忠心耿耿，而且他的后人也是一门忠烈。那么诸葛亮还有哪些人生特点呢？
诸葛亮的第二个特点就是谋略胆识无双。一部《三国演义》演绎了诸葛亮智勇无比的神奇人生，舌战群儒的纵横捭阖，草船借箭的胆识和果敢，唱空城计的精算无畏等等，可以说啊，无不扣人心弦，令人赞叹。他的第三个特点，勤勉无比。诸葛亮啊，受任以败金之际，奉命以危难之间，为了汉室天下，可以说是急功近脆，死而后已啊。最后是在征伐曹魏的途中，因积劳成疾，死于前沿的阵地五丈原。对此啊，杜甫曾经感叹呢、出师未捷身先死，长使英雄泪满襟。他的第四个特点，简朴清廉。诸葛亮在自表后主中说，臣在外任，无别调度，随身衣食，气养以观，不别自身以长尺寸，若臣死之日，不使内有衣钵，外有银财，以付陛下。就是说啊，我自己在外任职，没有需要特别的照顾，日常生活都有组织来提供，我也不经营什么产业来增加个人的财富。我想等到自己死的那一天，不要有多余的钱财，不要辜负了陛下的希望。待他死了以后呢，果然如其所言，他死在征战的途中，此时遗命葬以定军山，并且要求啊，以山为坟，种族荣棺，炼以石斧，不惜器物。怎么说呢？就是以山作为坟地，木屑能放下棺材就可以了，我穿着什么死的就以什么来收敛，不要放任何的陪葬品，唯恐多花了国家的一分钱。诸葛亮的这些人生特点被许多后世者奉为典范，孙中山的秘书孙墨佛曾经为之提联：一师两表三分鼎，万古千秋五丈原。那么诸葛亮还有什么特点呢？诸葛亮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点，就是重爱人才。当然现在有一些不同的观点，有人提出诸葛亮最大的问题就是用人失误，以至于后来蜀国无大将，廖化做先锋啊。为什么我今天却要讲他重爱人才呢？我个人认为刘备能够三分天下，正是因为诸葛亮凝聚和保留了一大批忠臣良将。至于蜀国后来的灭亡嘛，我倒认为呢，他有特定的历史原因，不能把错怪在诸葛亮的身上。当然这一点我们今天不做探讨。我想提出的是，诸葛亮留下了丰富的人才思想和文化，其中许多独到和深刻之处非常值得我们去探寻和采撷。要说明的是啊，今天呢，我在这里呢所讲的这个诸葛亮的人才啊，主要是指呢军队的各级领导，也就是古时候啊所说的将。那么在诸葛亮的眼中，将是什么呢？将又有什么样的特点和要求呢？他说啊，夫兵前者是三军之司命，主将之威势。意思就是说，兵前就是调度部队的权力，能够体现将领的权势和威严。因此握有兵权的将在古时啊一直受到高度的关注和重视，特别是高级将领的任命往往还要通过隆重和庄严的仪式来拜将，且因为将领啊将身系国家生死，
社稷的存亡。那么什么样的将领才能担当得起这样一份沉甸甸的重任呢？这就是我要给大家交流的诸葛亮经世人才思想的第一点，人才标准独到丰富。蔡永忠认为，诸葛亮看人选将的标准只有一条，就是能力。但对于能力，与我们今天的理解有所不同。他的能力观包括三个方面：将领的自控能力、认识能力和实践能力。自控能力主要是指将领要经常修炼自己的思想品德、性格气质，也就是今天所说的情商。重点是两个方面，一个是修德，另一个是养性。我们先看修德。诸葛亮讲啊，兵者凶器，将者威刃，是以气刚之切，刃重之威啊。故善将者不恃强，不护恃，宠之而不喜，辱之而不惊，见利不贪，见美不淫，以身殉国一义而已。这就是要求将领啊，从这六不一义当中一定要守住什么呢？道德的底线。同时啊，他又倡导将领要从五个方面来激励和引领社会的风尚。哪五个方面呢？就是高洁可以立俗，孝悌可以扬名，信义可以交友，臣力可以能助，力行可以建功。同时他认为啊，这五个方面是将领品德修养的五强。其中啊，高洁可以立俗又是这五强之纲，是将领品德修养的核心。什么是高洁呢？高洁最重要的就是要忠心为国，恭敬事长，清廉处事，诚善待人。这里啊，诸葛亮为什么要把孝悌作为将领的一个修德要求呢？我们知道啊，孝在古时是以忠并列的大德啊，忠孝是大德啊，所以将领自然要倡导和力行忠孝。我们刚才讲了修德，再来看看养性。诸葛亮讲啊，善将者其刚不可折，其柔不可减，故以弱自强，以柔自刚，存弱存柔，其势必歇；存刚存强，其势必亡。不柔不刚，何道之长？这里他强调了将领的性格气质啊，一定要刚柔相济。什么是刚柔相济呢？处事坚持原则则刚，以理服人就是柔啊，也就是刚中有柔。真诚待人则柔，严格要求则刚，这就是呢柔中有刚。这两个方面都要注意啊，真正做到啊不柔不刚。同时诸葛亮还认为啊，养性还要特别注意防止骄傲和吝啬。他讲啊，将不可骄，骄则十里，十里则人里，人里则众叛也。将不可吝，吝则赏不行，赏不行则事不致命，不致命则君无功，无功则国兮，国兮则寇之矣。强调将领要不恃重以轻敌，不傲才以骄人，不以宠而作威。这里想说的是防止骄傲啊，我们比较好理解啊，戒骄戒躁我们也经常讲。但诸葛亮为什么要把防止吝啬也作为一条要求进行强调呢？事实上啊，在我们中国的历史上，许多将领啊不乏因为吝啬而失去人才的案例。其中我们最熟悉的就是项羽失去韩信，因为韩信有功应当封赏，可是项羽吝啬小气是一毛不拔，结果啊韩信投奔了刘邦。刘邦不仅受韩信上将印，还解下自己的衣服给韩信穿上，把自己准备吃的东西
送给韩信吃。韩信想当齐王，封他一个齐王，啊，可以说是慷慨大方，做足人情，与项羽啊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结果，韩信忠诚地跟着刘邦，不遗余力地为刘邦打了天下。诸葛亮看人选将的标准只有一条，就是能力。他的能力观包括三个方面，首先是自控能力，一个是修德，另一个是养性。上面讲了将领的自控能力，那么将领的认识能力又是怎么回事呢？今天我们讲提高能力素质，很重要的一条啊，就是要提高思维层次和认识水平。诸葛亮的天才与神奇，我感觉到就在于1700多年前，他就提出了我们今天仍旧需要进一步研究和把握的这个问题，而且还明确提出了具体的标准和实践的路径。那么诸葛亮对将领的认识能力到底提出了哪些标准和要求呢？他讲得很独到，很简洁，就三句话。第一，圣人则天；第二，贤者法地；第三，智者之骨。就是说，将领要像圣人那样依据客观规律，要像贤人那样依据客观实际，要像智者吸取古人教训那样来认识和把握事物。下面我们再来看一看诸葛亮人才标准的第三条，经世实践能力。我认为啊，诸葛亮看人选将的标准，说到底啊，他注重的就是要能征善战，要能够完成任务。对此啊，他首先强调为将者要防止八种不好的行为：谋不能料是非，礼不能任贤良，政不能正刑法，富不能举穷恶，知不能为背行，利不能防微命，达而不能己，败而不能无厌霸。就是说啊，谋划筹划上不能意料是非，法理上啊不能任用贤良之才，施政上啊不能正确应用刑法，富不能救济穷困的人，认识事物不能够防范于未然，考虑问题不能做到防微杜渐，提拔了显贵了不能举荐自己所知道的有才能的人，失败后不能做到不埋怨他人，不诽谤他人。那么这八种不良行为，为将者一定要注意防止。诸葛亮对将领的认识能力提出了标准要求，那么诸葛亮认为作为一个将领必须具备哪些重要的军事实践能力呢？他强调了五善四义。哪五善四义呢？善知敌之情形，善知进退之道，善知国之稀实，善知天时人事，善知山川险阻。这五个方面的关键词是什么？关键词是善知。也就是说，作为将领呢，要经常想尽一切办法和措施，全面准确地掌握情况。拿善知敌之情形来讲，就是既要知道敌人的兵力部署、火力配系等这样一些有形的情况，又要注意呢，了解掌握敌人将领的特点、民俗的特性，并借此啊采取有效的应敌策略。综合诸葛亮的这样一些人才标准，我们可以得到一个什么样的结论呢？我个人认为有三条。最根本的是品性好，能办事。最重要的就是要忠诚守信。最关键的就是要有打赢的能力。那么诸葛亮是如何围绕这一标准选人、用人和保留人才的呢？我们下次呢再与大家交流。今天就讲到这里，
谢谢大家。舌战群儒，对策隆中，赤壁大战，北伐南征，神机妙算，天下三分。他打造了一支怎样的队伍？他的军事人才思想有着怎样的异同？广州军区某部蔡永珠大校周末开讲诸葛亮用人之道。有一段鱼水真情让素不相识的两人如父子般相守，有一种职责一心为民让88位白内障老人重见光明，一个红包言不尽鱼水父子情，一部相机锁住千人美好回忆。老百姓的福分并不是机缘巧合，只因为守护他们的绿色军魂。和平年代真情罗家傲，下周一播出。